这边继续往下录哦，那个老大你就配合我这边哈。这边的文献，这边是一从 Azure 里面完全没有文献。好，然后呢，我问我李子好了。好 ，Azure 这边完全没有文献。好，马到 Introduction 去。好，这边呢，这边会有个12341567，这个东西是依照出现在文章里面的顺序来排它的 reference。好，麻烦你滚到最后一个单元 reference。再滚，再往下滚，再走。好，来回头一点点。好，来这边就 reference 对不对 ？reference 它就一二三四五，它是按照排序出去的。那这个是一种用法，因为每一家期刊社它的要求的会不一样。那我个人比较习惯是用姓氏排序法。好，那个等一下再讲哈。好，来，那这种数字又有两种东西。第一个就是你按照出现 Institute of Medicine US Standing River 这一大串，对不对？按照出现顺序排这一些东西。那万一你调动的时候呢，它就跟着调动，它会有个连结线，以后再跟你讲你，但是写论文再说哈。第二个，它用姓氏去排，姓氏排完之后呢，再排编号12345，这时候12345再编到上面里面去，这是一个方法。好，那变成我们先这样子做哈。好，来，那像一。一这篇，这篇作者是 Kervo， 这个是他的姓，他的姓。好，这边 USDA， FSA 就是欧盟的那个食品局嘛。好，再往下哈，那个 McClower 就是他的姓，张，这个姓张， OK， 就是第一作者的姓。所以呢，变成就记不记得，你们可能忘记了，我一直很强调我们的姓的拼音方法，因为你出去国际上版面就是这一块。很重要哈，很重要。那除非说，哎、啊，我想改名，我可以改姓啊，我可以阿元可以从母姓啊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排序方法，但是尽量没事不要变。那我还看过我以前我指导教授他的朋友的文章哈，他是女生，然后他本来是发论文是一个名字，然后嫁人之后就换冠夫姓了，对，很好玩，对不对？啊，听过这个故事就会有印象，因为那个其实我不太支持欧美人是冠夫姓。所以我第一次知道欧美女性要冠夫姓，我觉得像克林顿，比尔克林顿，好，然后呢，他老婆叫希拉蕊克林顿，那他姓就不见了，整个拿掉了，我不太能接受，我不能接受的。啊，日本听说也是啊，也有对，那跟我认为说美国讲那个男女平等，说奇怪，那女性为什么要拿掉？我真的我不能接受。啊，反而是说在台湾很自由，你要不要冠夫姓啊，或者怎么样自己来？对，好，来，那像这就是姓的东西哦。好，来，回到简介的地方去。好，那这一篇的话，它的用法哈，它的用法就是用这个数，到 introduction， 它就是用这个顺序去排出来。好，那回到我们这边来，这个是我们要投稿的摘要。我们投稿摘要的目标不是要写正式的论文，还没到那个地方，对不对？但是，我们一起找到那一篇文章，跑到上面去好了。就是爬到上面，哎，这个篇文章很有趣，爬了2022年那个傅公宁这个人啊，等等的哦。好，那请教他文献在哪里？哎，假设营养师，哎，这个看起来很有趣，他就跑去找那篇文章，就把超链接弄好丢出去。这样是不是我们三个人、五个人合作的时候效率就出来了？或者说，哎，那个老大你读错了，他讲的不是这个意思，他讲的是另外一个意思，有可能。那是不是你就不用重新让他搜寻过一次？所以这个没有人教我，因为我们有团队合作，所以我们必须把所有读的资料共笔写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错了，你至少会从这边去看出来，把我抓出来。我对了，哎呀，那个这边文章找得太棒了，这边刚好满足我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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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样搞定了。这样子 ，OK 哈，好，来，我先停止。